他真的就是很勇敢，勇敢的人先享受世界，挺酷的这个女孩。只有在水下这个时候，她的命掌握在自己的手上。我觉得比较精彩的还是在后面吧。Hello， 优酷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露丝。Hello， 这一次呢，在《珠帘》里面演的角色叫端午，还有苏幕遮，其实是一个人啦，因为她讲的就是一个女主非常现实的一个成长故事，所以呢，她会有比较前期的一个角色到比较后期的一个人物角色，主要讲一个奴隶如何白手起家，变成了一个扬州最大的一个做珠宝的一个老板。大漠，扬州，武陵。你觉得端午饰演过最怎样的角色？最苦的。端午的苦还不仅仅是比如说受蹂躏、被欺负，我觉得更反映就是很多在我们现代社会也是这样。如果出生就在底层，那我们要怎么去勇敢地闯这个世界？就是端午身上让我最觉得很牛的一点，就是我这辈子也不可能有的一点，就是他真的就是很勇敢。所以有一句话就叫勇敢的人先享受世界。我经常会用我们现代女性的思维会去想，我老是会觉得说，她都这样了，那就算了吧。我老觉得就算了吧，就是觉得何必呢？但是在端午身上就是我不相信，我不信命，所以我就觉得挺酷的这个女孩。我又没有觉得所有女孩就一定要去非常勇敢，然后非常坚韧去闯这个世界，我不会这么觉得，我只是觉得顺其自然吧。端午有很多踩珠的戏份要下水，你在拍过后有怎样的体验呢？因为反而我在昨天水下的时候，我会觉得有一种不一样的感受。来。昨天第一天拍水下的戏嘛，因为今天我还想说，正好到现场想跟导演聊一下。他讲的一个背景是，女孩子如果来了月经，她就不能再下水采珠了，她就会被送到产房，就不停的生孩子，是非常可怕的一件事儿。但反而我昨天在水下的时候，我觉得端午在水下的时候是最觉得安全、静谧、最有保护的感觉，因为他知道只有在水下这个时候，他的命掌握在自己的手上。你怎么哭了？我代入了，那体感上是一个什么样的感觉？难熬。但是我要觉得，我如果是端午的话，我得很享受这个过程。对端午来说是最有挑战的一场戏吗？我其实反而还好，因为这是在前2集的戏，我觉得只是给观众一个比较新鲜的一个视觉感，但实际上对剧情来讲，我觉得它不是最精彩的部分。我觉得比较精彩的还是在后面吧，他要去做他的成长线。然后他有他的感情线，还不止一条，然后还有自己的亲人线，还有朋友线，然后他就很忙哎，他这辈子很多事哎，我感觉这个女孩就是她闲不了一点儿，她脑子好像就没有就是放空过，她是一个内心复杂的一个女孩子，因为她从开始到最后，她就不是一个轻松的人，就是每一场戏我都会怕漏掉了这个情绪，就上一场好像她跟这个男的刚吵完架。但是这一场弟弟又挨打了，就他一场戏可能会有很多种情绪，对，所以我就觉得其实都挺难，这是我唯一特别担心的事情，而且这是我哭戏最多的一部戏了，特别怕大家看这个戏的时候会觉得生活已经这么苦了，赵露思你还给我看这种东西。哇，端午的哭戏怎么那么多？这都算少了。多到什么程度了？这次哭戏呀？基本吧，因为剧本很聪明，剧本不会说端午这会儿要哭，但是其实情绪走过来，他基本每一场他都，因为他带着恨，他带着对这个世界的不忿，他带着感情的不公平，他没有情绪就很怪，你知道吗？他活得就很累。我觉得看剧就是观众在找跟剧里这个角色的契合。对，所以我觉得能够共情到端午的也是千千万万个端午。这刚刚可能是共情对，以前做过生意，失败过。